对啊，你来吃，帮忙吃一下这个。超好吃的，三二一，好。马上弄下面是芥末酱。哦，你先说。它真的完全是软的，我很怕被壳给到，但它真的超级软，而且它的芥末酱不会很辣，不会很呛，超好吃，好好吃哦。然后它再加这个。那芥末酱不会很呛，那你吃一半就好了。它很像沙拉芥末酱、哦，真的好吃，超好吃的，小B超好吃，这个好吃。先，你不沾一点，你要吃原味。好，这个很辣，加油，快点哦，还有三个。要沾呢，不要。你要吸它，试试看原味。咬，哇，吃生蚝的鱼鲜，很新鲜，很鲜，超香的。超市那我要吃马卡龙啊，没了吗？没有要那个，等一下、你这也照一下，这里面还有一张，我去看看哦。黑的不知道什么口味，我吃吃看哦。黑松露，我们那时候查松露，松露味道，好吃哎，红的，是有嚼劲的吗？脆的吗？酥的，酥软的。红的是什么？梅子。梅果，我记得那时候讲什么 M 开头的 berry。好吃。我比较喜欢吃。这个相信姐姐喜欢吃，等下就把它吃到了。有那个汤松露的味道，好吃。有那个汤的味道，人家 truffle 叫松露啊。哦，旁边这个软骨蟹超好吃，比台湾的好吃一百倍。两个人确实更好吃，那蘸蘸酱。旁边那个芥末不会很辣。那软骨蟹要点吗？要。再点个两份，点个三份好了。有点多，太多了。我已经有点饱了，又不知道吃什么。我有一点饱，所以我们没上的还很多哎。对啊。我比较有点怕怕的这个生蚝。妹妹，你能帮忙点吗？所以我教你，你不要不沾。妹妹她敢吃全身的。六零一不要了，什么？你敢吃全身的？你怎么知道正好有？软壳蟹六零一怎么知道？这里吃别的了，我不要只吃同个。六零一。601乘2，那601三种，我们三个吃，姐姐她不吃。601三个，就这样。601是什么？601是什么？601三六号桌。601什么？对啊。什么店啊？你不吃啊？我教你，不是。先用小汤匙。我借你啊！我借你。辣，你敢吃对不对？它那个没有很，然后没有很辣。它不辣，也是你怕的话。就是海鲜的辣酱，不是啊。好吃。来，你吃看。是辣的啦，你觉得辣吗？还好。那你加多一点，你味道才不会太那个啊。然后，爸比这个超辣，不会，那也不辣。这个我刚刚吃过，没有，不一样的酱，没有辣，你吃看。它不辣，辣。辣吗？它酸辣。好，那有一点点。辣。我跟你讲，它这个蒜酥超好吃。然后，来。我现在教你怎么吃，不是对含羞草，你先咬下去，先不要嚼，然后多咬一点，多咬一点，它可以去那腥味。你不是吃下去啊，不是吃下去，是配这个吃啊，傻瓜，咬下去，咬啊，别吃草，再咬啊，再咬，对，好，然后来，拿起来，然后这样拨进去，自己弄。然后一起咬，啊，弄进去了。你会觉得恶心吗？那是因为虾的比较恶心。我觉得你单吃生蚝的很好吃，但是虾的有一点恶心。你有喷什么吗？我反而觉得虾仁很好吃，这个虾。
生鲜的面，所以我很怕吃生的东西，嗯、因为它不软。他让你觉得有嚼劲，那不用等了、啊，就去散散步啊，逛一下。你就奶奶去散散步啊？对啊，我刚刚自己上一圈了，自己去散。有什么吗？好像料不多。我觉得就不多，所以我说我觉得没有，不是没有要到，因为他很多都是在线上点。对。我们点的还有那个有那个牛血的那个牛肉。传面啊，都还没来啊！不吃吃看。多人要点，他当然没办法做那么多。所以两个钟头差不多。老板有点水啊。嗯。我给你点两只虾。好。点一个510两只虾。对，而且两只。我也不知道是什么虾。大虾吗？因为我们刚刚看那边。我也不知道是什么虾，我看到那盘子上面是两只虾，我说一点来吃吃看，没有，啊这个，丢，好新鲜的虾子，它那酱就是干海鲜的酱，你不觉得它的虾子很新鲜？嗯，你们有没有喜欢吃虾的？我刚刚有吃啊，嗯，我觉得还不错，嗯，我吃那个。胖胖的那个哦，那个不是，那个是河虾。我是说，你要不要去拿这个？它是个海虾，这是生的，这是熟的啦，这怎么生的？红色，你还生的？哦、你要不要去拿？它这个虾子，我剥壳我就知道很新鲜了。热的吗？冰的。想吃热。它热的好像没有。它热的很少。现在比较想吃热。它都没有热的面。刚刚那个就是热的、啊，干贝面就是热的。那你去喝热汤啊！我已经喝两碗，我怕我肚子都被汤给塞满了。